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两人茶英。我人现在在美国的波特兰，在一个蓝莓的农场带小朋友采蓝莓。这家蓝莓农场叫做 Nodaway Blueberry Farm。采蓝莓呢都可以背有像这样的背带。这里的蓝莓好像听说有4种的品种。蓝莓是非常好的水果，营养价值也很高。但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各式各样不同颜色的蓝莓，有些颜色还没有那么深，就是它还没有熟。这个颜色是不是真的很缤纷？来看这一颗，这个超级漂亮的，放到桶子里面。我们摘了好多。OK，